哇，这是炸串吗？炸串卷饼。我的个妈呀，心好动啊！跟你说，就是要这种锅子包浆的，才有那种味道，特殊的质感。小鱼看了你们不是等我啊？没事，我们皮厚不怕烫。这个要控油。哇哦，控油，哇哦！然后先刷一遍咸酱，再撒上孜然粉。把记住了啊！记住了啊！记住我就收学费了啊！师傅，这样子一天能赚多少钱？100-200块钱吧。才赚100-200块，骗我们的吧？骗他干啥？200就多了，今天我告诉你。真的啊？啊，赚不到钱。好心酸了，落泪了我。师傅都赚辛苦钱，师傅给我们。师傅应该去市区做杂粮煎饼。市区有杂粮煎饼啊？有，就早上出摊卖煎饼，晚上卖炸串。没有，就是叫什么，做2年就能在市区买套房。哇塞！真的假的？师傅心动了。哦，这个饼。这个是什么饼？杂粮煎饼。没有吧？这个是用什么面粉做的？不告诉你。哦哟，师傅学坏了，不告诉你。师傅说再说下去，我的秘诀都给你知道。师傅就怕我在隔壁支个摊。不是，他怕你把这个技术学去市区搞，然后你先买房了。这个有没有技术含量？但我觉得这个如果放一把大葱，不行的，那我马上就不吃。那味道更香，那小味儿挠一下就上来了。这边挑点学费。